他们流汗呢，是想要训练更多吧？你不要两次等下暴毙哦，生病了啦，生病了啦，为什么？痛痛啊，他说痛痛啊，哎、欸。我们出去一下，我看一下。带他去休息了，这样会死。被选中的旅程到这边就要结束了吗？我觉得这样子会暴毙。生活方面的事，疲劳或生病。哦，超过一半就不行啦、啊、可是他刚训练的很开心啊。可是这里没有医院，怎么办？OK， 好，就如同刚刚前情提要说的那样子，我们呢把那两只弄死了，对，只能重玩这个游戏。就是新的吉吉兽跟滚球兽，抱歉了，对不起你们，我们这一次没有让它过劳了。对，它肚子饿了，你看，这次要好好保护它们。哦，你为什么要骂它？哎，它骂它还会增加羁绊。哎，我们现在要再去外面打那个巴拉兽，我觉得打不赢那巴拉兽，哎。我这一次肚子没有饿了。我们刚刚绕了一下，没有医院，所以掰了就是掰了。他只要生病就是死。这游戏一开始前期不能生病，生病就是很需要新的一轮了。你确定真的要这样去打巴拉兽？我觉得打不赢。不，我觉得再给他们一次机会。我们有两只怕。那等下，你确定他刚刚打一下150？你有看到吗？是他上面那么夸张？我想说打一下150，我血也没有到150啊。可能要再回城镇一趟了。圈圈圈圈，没救了！他喷了一个泡泡，他没有打到啊，大哥。他有距离哦，有啦。Hello， 你看一下172，你我的吉吉兽又挂了。逃跑吧，我觉得只能逃嘞。我也觉得只能逃了。按吧，无法饶了我吧。我就说吧，干，等他变那个成长期再出来啦。那我们就还是把他送回去城镇培养吧，因为过时间他就会进化。你看，你看。这是这是我的错，我们还是对数码宝一点，对吧？好，这是终于拿让他们进化、欸，他现在出现很不妙的状态、欸，他又重伤了啦！我你他妈你就该给我用哦、喔！我要帮你补血，你还不喜欢你是怎么样？还是再锻炼一下好？好啊，因为刚就是没有那么多的锻炼，我觉得。那、是不是其实血量也是很重要的一环？血量哦、喔，每一下都撑不住，有道理。你看你的吉吉兽被你搞到有点美送，等等它进化成奇怪的东西就不要怪我。哇，他们两个想休息是吧？欸、哦，哎、欸，这里就是床，我的天哪、啊！啊，找到了啦！我们这一轮终于知道怎么让它补血，怎么让它治病了、是觉得自己可以打赢机械血龙兽，是不是？哦，哎、欸，这是触发什么剧情了？哦，应该是牙骨兽，我觉得。最普通的训练就是一直力量嘛，应该是牙骨，应该不会出什么牙种吧？是黑牙骨哎、欸，黑的哎、欸，为什么是黑？色尾吗？我一定养错什么？对啊，我觉得我一定。可是这样，它进化成原本的机械暴龙兽哎。也是哈，啊，换你的，看它变好。我的 Urimo 应该也是正常的进化补系吧。我吉尔兽为什么是太阳兽？在乱搞啊！在弄死他们、啊我！我对不起你。那总之，我的玉萌这一次变成了太阳兽。玉萌怎么变成？那我们现在要让他做什么？再去找那巴拉弄 PK 啊！他还没有血量哎、欸，要不要先回去睡觉？看一下，很怕人哦。有啦，血满了、欸。可是血多少啊？我好奇满是多少？对，三十也是满。哦，490532。刚刚就应该这样哦。我们刚是先让他进化的。7:26，他家在那边等我吗？所以我今天不来打，他就一直站在那。他就这边一直等我哎、欸。人不错。那这一次我们带着进化过后回来再打架一次。来来来来来。哎、欸，他有暗黑系的技能哎、欸，灼热吐息。看到没？我的牙骨兽，我的 Coromon。黑色的牙骨兽就是不一样哦！我相信我太阳兽总会变强的。好啊，等等看你太阳兽会变成什么，我太好奇了。那个看起来就敌人。对，他总不可能会加入我们的伙伴了吧？这样下去无法通过这座桥，把他打倒吧。这个很像那个石器时代的那个半藏院藏，虽然这个你应该是不太理解我在讲什么。对，作战。哦，作战其实只有逃跑的选项。
黑暗之魂。你要不说可以学黑暗之魂？可能我的，喂，近一点啊，大哥。这是我太阳所发挥的机会，说什么？好，你要用该用什么？灼热吐息。好看呢、啊。这个距离，他真的觉得打得到人吗？你看，又是他。我鸡鸡兽跟养一只打火机有什么两样？我希望他会有正常的进化。哎，不要跑，不要跑，让我打，让我打。垃圾，那个 Tenga， 是吧？那个是吧？形状还能是什么？还是等敌啊？哦哦，这游戏会还有黄标，他们资本都奇怪的东西，让你灼热吐息做脸。我觉得这个距离。有困难吗？他直接不放了、欸，给我战斗、哦！太阳说我在做什么？给我上！他我们被鼻涕抽打倒了吗？这游戏是怎样啊？太难了吧！回来了吗？好消息！我们被打爆，他跟我说好消息。东宫是完全是置身事外、欸，去你妈的！我们到底有没有办法？进展一点剧情，我觉得我们需要更多锻炼。好，我们也没什么东西可以给他了，我们什么都没有了啊！好难啊，这个游戏。我真的感觉到被选到的孩子没这么好当哎、欸，该让他们继续训练了。来血量吧啊！怎样？想睡了吗？好。先让他们睡觉吧，应该让他们休息了。他到底想怎么样？他不想睡。我应该夸奖他不想睡吗？你自己决定，这是你的什么宝贝？我觉得该斥责这家伙。但我觉得他太叛逆了。对啊，怎么那么叛逆啊？嘿，你的开始了解一些奇怪的进化资讯。我希望他不要给我进化成以上数任何一只哦。巴多拉可以啦，还算兽。红鼻屎，红鼻屎兽是。我是劝你不要变那个啦。靠，我变成红色的鼻屎兽可以做什么？很丑欸，幽翼猫。哇，幽翼猫的进化曲线开始弯曲了。他不愿意起床欸，不想睡的也是他欸。到底想怎样？你要骂他吗？我还是要继续斥责的。我要把他倒回正轨。他又不开心。不要，拜托。不要再知道更多红鼻屎兽的事情了。我不想知道红鼻屎兽。你完了你。对，我发现我的幽翼猫正在往奇怪的方向进化。我觉得我真的性格很扭曲。巴多拉古拉，了解巴多拉兽的进化资讯，我觉得相对而言都是比较好的进化。对啦，干古拉兽哎、欸，我都是些什么东西？上面那只不知道是什麼，我只能赌最后这个进化。哎、欸，他又想上厕，哎、欸，但如果我们厕所用完要怎么办？啊，我刚刚有看到，我、哦、这是我们最后的便器。等一下，别怕，这有公众厕所。哦，有。太棒了！然后数码宝贝系列这个我是玩过一点的啦，我觉得没有找到医院是蛮亏的。我们先找个医院吧。我们先冒险看看，不要再去找鼻涕兽了，不要再觉得自己行了。那我最好看哦，前面就成熟期，我们要先来找成长期的家伙打架。下面就是鼻涕兽，上面是红傲家，没有任何可以拿经验值的怪物哎、欸。可以叫巴拉兽再出来一次吗？不要过去哦，那里有 Tenga 哦，不要哦，有了，有有有，哥布林，小哥布林，野人兽来，这个就稳了。是时候帮他打 call 了。有人快死了，你的鸡鸡兽，我真的对他的距离感到非常不满。搞定了，搞定了。这个 VIP 也是黑牙骨兽、哦、，MVP 吧？对 ，MVP。好了，该回家了。再这样玩下去，这两只真的要。唉，好，下一集应该就可以进化了。对，今天我们已经完成第一阶段到成长期的进化，已经算是好事了，起码没夭折。对，虽然它的进化有点歪折的曲线，我们还是希望它可以往好的方向进化。欸，我觉得观众应该会很想猜这两只最后会变怎么样。对，我要先打赌，如果我的变红鼻子兽，那会没有办法。欸，如果寓意的幽翼猛变成红鼻子兽，我们要什么赌注啊？好像还没办法有什么赌注哦，大家可以帮我们想一下。好啦，那么就下支影片见啦。如果想要追踪我们的冒险，请一定要订阅我的频道、哦。我们的冒险还会继续下去，越来越深入了。嗯，等一下不要再按错了，先存档好了。